36講周易第12篇，否田上坤下，首竇不變下。九五丘否大人骨，其亡繫於巴桑。甲骨文嘅意思係解作如何制止首竇不變。一、得志向廣闊的人幫助，可成好事；二、展示出什麼是沒有用及冇功能，以找出及處理所有冇用及不好因素；三、掌握繩事要素，例如用堅韌的草編成繩，綁在根幹非常強壯的樹，才能綁得牢伸縮。以一具備必須的條件；二、採用正確方法；三、努力堅持。九五未繫巴桑，安石失敗，進行改革，事事小心。宋神宗面臨極大困境，農業蕭條，田賦失收，開銷劇增，進獻遼下，於是委任王安石全力推行變化。王安石成立制置三司條例司，負責變法宗旨同埋執行。變法包括一、青苗法；二、免疫法；三、農田水利法；四、荒田稅法；五、補革法，原意造就人民福利同埋增加國家收入。可惜執行起嚟困難重重：一、百官反對，因切身利益受損；二、推行過急，常不能銜接；三、適逢大旱，保守派得2位太后支持，將王安石罷相，把變法徹底作廢。王安石變法嘅建議雖好，而難以成功，主因係冇防變數，又未得支持。梁謀五全面籌備妥當，方可以去破舊立新，仲要一、得志向廣大嘅人幫助；二、修改所有不好及冇用嘅因素；三、具備所需條件；四、用正確方法。上九畸否，先否後否。甲骨文嘅意思係解作從偏向到捨棄首竇不變。一、最初首竇不變係由於不習慣，有私心，怕困難嫌麻煩；二、若未如期做到，自會選擇去得到所愛；以如果首竇不變而未能成事，最終也接受改變。所以強迫人去轉變，不如待他們身受其害，承認失敗便甘願支持啦。例證上九10進制度值得推行，努力不懈達成改革。多年前國度有不同度量衡制度，生活同埋科技運作十分不便。歐洲各國後採用10進制，運算方便。不過英國人維持英制。車程因英里或者公里而令人混亂，時速多少英里或者公里，亦都因駕車人士不習慣而發生意外。美國有人造衛星失去聯絡，據說係因工作人員誤把英里當作公里計算。公制最初實施會唔習慣，但事在人為，有用嘅改革當要努力推行。梁謀六改革最初難免受阻撓。不過人們後來發覺不改難成事，自會轉為勇大。用3個中國史實演繹否嘅梁謀：一、廢除漢字。中國有5000多年文化，遠古創造嘅文字逐步演變成今時嘅漢字。但有人呢就認為漢字不易學曉，書寫困難，讀音複雜，古文極難理解。清朝末期被西方列強欺凌。民國初年，有人建議應廢除漢字，認為中國曾經強大而變得如此不濟，歸咎中外文化差異。古老漢字係衰落嘅禍首，學拉丁文容易，而且一方便與西方國家溝通；二吸收西方先進科技文化，才有機會挽救極落後嘅中國。魯迅認為漢字不滅，中國必亡。劉冠霖亦都主張滅漢字。呢啲人嘅推動令大部分百姓附和，但經辯論同埋反思之改學外語難實行。一、外語誰人可教？怎樣去教？中國地人多久才學有一種新語文呢？二、學外國文字，以為識拼音便知字意思，看來簡單，卻無法解釋發音與意思有何合理關聯。
3. 中華祖先最初用圖像及符號記錄人事物，後來創造甲骨文，再演變成金文算帝，到現在嘅楷書。佢哋一脈相承，保留形象，從字形而可知意思、類別同埋發音。漢文記載咗中華民眾嘅歷史文獻，只識外文又怎能去認識中華歷史遠古文明呢？既然漢字無法被廢除，有人主張以拼音代替漢字。語言之父趙元任先生發表《詩事食詩史》，文中每個字發音如用拉丁文嚟表達，全是 SHI 音，聽起來真係不知所云。趙元任提醒中國同音字實在太多啦，單憑拼音根本無法可能達擬。自此廢除漢字嘅活動失敗告終，後轉為設法簡化繁體字，務求易學。簡體漢字終成功普及。而用竹建築，竹係世界上生長最快嘅植物之一。中國有悠長嘅竹文化歷史，擁全球最豐富嘅竹林資源。最早用竹建築居住，到處就地取材，循環再用，掛簾公傘。竹嘅特殊結構令強度遠高過木材，成管狀而纖維集中於受力嘅外部，節間有隔加固。造建材優點多，質輕抗震，導熱數低，保溫隔熱，室內溫濕，環境舒適，裝配塑性高，建造施工快。不過竹亦都有嚴重缺點，物理性能不穩定，易光裂，單支承載力不強，未經處理易受蟲蛀、腐朽同微變嘅損害，耐久性能亦都普遍不佳。連接竹葉嘅方式複雜且有弊病。中國1979年代研究用膠合工藝把竹改質組重組成工程竹，例如合竹、重組竹、竹鄭合板、竹脊竹連合板、竹材刨花板、竹篾層積材等。加工處理嘅工程竹克服咗竹材嘅缺陷，力學性能更加穩定。工程承重結構有很大嘅發展空間，更保留符合綠色低碳嘅發展需求。香港建築業從來用竹殘作支架，成本遠比急速雞。1998年嘅售價，6公尺嘅竹只港幣10元，鋼管要80元，鋁合金要750元。搭棚師傅因地制宜，將竹切鋼和組裝成不同形狀嘅竹棚。竹棚比金屬棚更易攀爬，不易滑腳，因此亦適合香港空間逼狹嘅環境。曾有人提議禁制香港用竹棚，不過竹棚使用短暫，只要提高技術、加強安全、改良裝備，便可放心。3. 中國嘅工藝美術。中國工藝美術早期源於舊石器時代，經過漫長歲月發展出技藝高超嘅輝煌成就。混合人文智慧，融匯民族文化，品種繁多，如青銅器、銅器、絲綢、刺繡、漆器、玉器、珐琅、金銀製品同埋各種雕塑。若如今仍守舊，只用人手，用古傳嘅工具，製作艱辛，效率極低，收入難保，便不易得人承傳啦。新中國積極發揚工藝美術，通過科學研究同技術改造，改善工藝同埋生產環境，引入機械，提升成果。2024年提出重點，關於推動工藝美術行業傳承創新發展嘅指導意見。1. 編制目的，習近平推動轉化創新。2. 發展目標，大量培育工藝美術特色產業集群，創新能力同埋競爭優勢嘅龍頭企業，消費能力強嘅區域品牌。請大師引領發展創新，推舉新品、精品、名品、真品。3. 保護傳承，搶救紀錄，鼓勵傳承，拓展應用，宣傳展示，品牌推廣，技術提升。4. 推動產業創新升級，設備升級，加強原材料，保護開發新材料，增強創新。5. 加強品牌建設。6. 推進產業集聚發展。7. 數字化賦能產業發展。8. 組織保障，加大財政金融政策支持，強化公共服務，
加強人才體系，推動國內外交流合作。泰嘅交會口開展，彼嘅守舊不變。兩邊提出如果有更好嘅發展，物與物、人與物或者人與人因改變配合模式產生不同情況。下一片同人主旨係互相配合適當，便能夠相輔相成。下一檔見啦。